了。经依法审查查明，被告人蒋曼芝与其丈夫柳牧阳因家庭琐事产生矛盾，萌生通过投毒方式杀死丈夫的想法。被告人蒋曼芝遂于2019年4月5日，通过网络搜索相关河豚毒素信息，并于同月9日在途乐网购买河豚毒素15克。同月16日晚22时许，被告人蒋曼芝将上述河豚毒素注射进被害人柳牧阳习惯饮用的酸奶中。次日中午，被害人柳牧阳喝下了含有河豚毒素的酸奶。下午3时15分，被告人蒋曼芝外出购物回到家中，发现被害人柳牧阳已经死亡。下午6时18分，
110报警中心接到被告人蒋曼芝的报警，声称丈夫意外死亡。6时29分，被告人所属辖区派出所民警赶到现场，对案发现场进行了初步勘查和保护。6时57分，市公安局刑侦支队赶到现场，并依法对被告人进行讯问。讯问笔录显示，被告人蒋曼芝承认其丈夫的死亡可能与其购买的河豚毒素有关。经过现场勘查，找到了死者生前食用过的酸奶包装盒，经过法医科鉴定对比，该包装盒内的毒物检测结果与被害人柳牧阳体内的毒物检测结果相符。被害人柳牧阳死亡原因符合河豚毒素中毒所致死亡。被告人，请你如实回答我，为什么要购买河豚毒素？我是买给自己的。购买河豚毒素用来做什么？自杀。审判长，我的当事人患有严重的抑郁症，这是医院的诊断证明，以及他一直服用的抗抑郁药物的资料。审判长，辩护人提供的这份资料无法证实被告人蒋曼芝购买河豚毒素是否是用来自杀。相反的，在案发以后，公安机关提取了被告人蒋曼芝手机里的微信内容，证实蒋曼芝曾向她的一个朋友询问，如果她杀了人，是应该自杀还是自首？审判长，这一点不足以说明我的当事人实施了故意杀人的行为，恰恰说明我的当事人是缺乏法律常识的。在丈夫误喝了毒酸奶以后，由于害怕，误以为自己要承担起杀害丈夫的刑事责任，才会在恐惧和慌乱中向他的朋友咨询。把当年那个案子被告人和被害人的照片发给我。对，就是那个案子。审判长，蒋曼芝在案发以后，第一时间将手机搜索河豚毒素的内容故意删除，这是用技术手段恢复的页面。审判长，公诉人说的对，我的当事人确实是故意删除，只不过他删除的是所有信息，而不仅仅删除的是搜索毒素的信息。这是因为我的当事人有定期清理无用信息的良好习惯。现在休庭10分钟。检察长，于思凯，你怎么回事？你是怎么准备的？这个是现场直播，你给我说实话，你到底有没有后手？如果没有的话，责任可就大了。于思凯，师姐，你怎么来了？这是全省观摩庭审吗？我是来观摩的呀。那个律师很厉害，直接推翻了作案动机。这就是我来见你的原因。公诉人，你提出延期审理的理由是什么？我怀疑被害人的身份存在疑问。公诉人，请你阐述一下你怀疑的理由。现在有情况表明，被告人蒋曼芝涉嫌杀害的人可能另有其人。换句话说，死者不一定是柳牧阳。保持肃静。你认识蒋曼芝6年前我经办过一起强奸案，她就是那起案件的被害人。这么巧？更巧的是，当年强奸蒋曼芝的被告人跟这起案件的被害人长相惊人的相似。他叫徐一成。审判长，由于被害人的身份存在疑问，需要重新核实。鉴于此，公诉人申请延期审理。
同意本庭延期审理。今天审理至此，下次开庭时间另行通知。休庭。沈院已经同意我来协助你补充侦查。那太好了。你说，如果他们两个真的是同一个人，这等于蒋曼芝嫁给了曾经强奸她的人，然后又杀了她。要是从这个角度来讲，那确实是能给蒋曼芝的杀人动机找到可能性的。你也先不要盲目乐观，我觉得也有可能只是他们俩长得像而已。我已经跟我们领导申请 DNA 比对了，很快就会有结果的。姐，有位先生找您，不过没有预约。栾律师，你还记得我吗？蒋曼芝的朋友，蒲一群。你今天约我出来，不会就是为了吃河豚吧？你放心，这里的手艺啊会把毒素除掉。你上次说的那个强奸案，后来是蒋曼芝报了警？据我了解啊，警察到达现场的时候，蒋曼芝还没有彻底清醒，不是他报的警。那会是谁？警方当时调查了警务中心的录音信息，是个男生，报警内容是有人嫖娼，当时手机号还没有实名制，追查起来很麻烦。但是蒋曼芝指认了徐玉成的犯罪事实，证据链完整，所以报警人的信息就没有再追究了。这个案子其实并不复杂，就是开庭的时候出了一些小插曲。徐玉成的律师为了给他脱罪，就极力想证明他跟蒋曼芝是恋爱关系，但是徐玉成在开庭的时候极力否认，结果就被判了4年。哦，对了，当时那个律师就是这次蒋曼芝的律师。婉珠，曼芝瘦了。那天的庭审，我一直都在。看着她现在这个样子，这能抽烟吗？我猜你就是曼芝询问自杀还是自首的那个朋友吧？除了我，他也没什么朋友。那个死去的柳牧阳，到底是什么身份？我很清楚。你也很清楚。6年前许玉成强奸的那个案子，你肯定有印象吧？那天晚上，是我开着车把他们送进了酒店。来，慢点。哎，一成。起来！
你喜欢蒋曼芝。那你今天来找我的目的是什么？我就是想知道许一成的身份判定对蒋曼芝被定罪的可能性有多大。斯德哥尔摩综合症通常是在长时间的暴行进行当中才会产生的，而蒋曼芝已经事隔多年，情绪应该相对比较稳定，她不应该再对许一成产生这种不正常的感情。如果你是蒋曼芝，你会这么做吗？我肯定不会，但我相信所有的事情都有它的合理性。我们之所以觉得不合理，是因为没有看到它隐藏之下的那些合理因素。于检察官 ，DNA 对比结果出来了，你来看一下吧。蒋曼芝，你认识这个人吗？认识。他是谁？许一成。他呢？我丈夫柳牧阳。你不觉得这两个人长得很像吗？不觉得。蒋曼芝，你老实点 ，DNA 是不会说谎的。你和许一成是怎么认识的？很久之前，我们一个公司的，他是我部门的经理。你们之间还发生过什么？你们不是都调查清楚了吗？干嘛还要问我？是不是一定要用我最不想提及的难堪来羞辱我？对，我是被他强奸过，我说了，可以了吗？没错，他是我6年前的当事人。那你最后一次见他是在什么时候？2013年7月19号。我的当事人用鲁莽的方式表达了自己的爱意，这是他的错误，但不能否定他们是正常男女朋友关系的事实。所以，我认为针对我当事人的强奸罪的指控是错误的。请注意，即使男女朋友关系成立，违背妇女意愿与妇女发生性行为依然属于强奸罪的范畴。被告人在事发前刻意要求被害人大量饮酒，未征得被害人同意将其带回酒店房间，在被害人意识到自己被侵犯后，第一反应是反抗，这与民警到达现场后的表述完全一致。所以我们认为，被告人的行为符合刑法第236条关于强奸罪的构成要件。请被害人说明与被告人之间的真实关系。我和他不是男女朋友关系。我再说一遍，我和他不是男女朋友关系。我愿意承受应有的惩罚。那次庭审之后，我就再也没有见过他了。蓝律师，我相信你在法庭上能说出那些话，一定是和被害人有过深入的沟通，这也的确是摆脱强奸指控最有效的办法。按理说，许一成应该配合才对，他的举动太反常了。我也觉得反常，但后来想想，这是他的担当。作为律师，可以尽最大的努力减轻当事人的刑责，但不能替他们做任何的决定。但你知不知道，这个许一成和你现在的当事人
杀死的柳牧阳是同一个人。于检察官，我有必要提醒你一下，在法官最终判决之前，我的当事人是无罪的。好，那我们换一个说法，这个许玉成和蒋曼芝故意杀人案中的死者柳牧阳是同一个人，而几年以前强奸蒋曼芝的正是许玉成。一个女人被强暴，有什么理由在几年以后要嫁给那个强奸犯？然后，在别人羡慕的恩恩爱爱里，蒋曼芝却想自杀，而那个强奸了她的人，恰好又误喝了有剧毒的酸奶，一命呜呼。还有罗律师，我有一些好奇，6年前你代理了许玉成的案子，被害人是蒋曼芝，而6年后你又代理了蒋曼芝的案子，被害人是许玉成，这缘真就妙不可言吗？我也觉得奇怪，但就这么巧，所以冥冥中我更应该用法律的手段维护蒋曼芝的合法权益。当年她是被害人，希望这次不是。可是这个许玉成……另外，这个案子中的死者，不管是柳牧阳还是许玉成，都与我的当事人有没有罪是无关的。但恰恰说明你们检察机关前期工作是有纰漏的，还希望你们以后能够更加严谨一些，好吗？说不定这个蒋曼芝还真的早就喜欢许玉成，要不然栾珠在法庭上也不敢那么说呀。不可能，这个案子曾阳当初审查得很仔细，他确定2个人不是男女朋友关系，而是实实在在的强奸。栾珠在背后肯定是动了手脚，只是他没有想到许玉成会突然反水。但其实当年的强奸案跟现在的杀人案没有太大的关系，我们只用证明蒋曼芝是故意杀人就好了，费劲查那些干嘛？好好开你的车。世界上任何事情的发生，它都不是偶然。我们只是目前暂时没有摸清楚2个案件之间的必然关联。只要我们查清楚，在这6年间，蒋曼芝和许玉成到底经历了什么，就能找到真正的杀人动机。喂，石坚，我立刻就去。曲荣安，我们先从许玉成服刑的监狱查起。我们先只有自我加压、自我承压，才能把握好案件的质量。这个人我有印象，性格孤僻，不爱说话，本来是可以提前半年出狱的，在检刑报告批下来之前，因为跟同监舍的人打架，腿还打折了，就一直住满了刑期。为什么打架？具体记不太清楚。这种事情在犯人之间非常普遍，我们每个月处理4、5起。那您还记得他跟同监舍的谁打的架吗？阿伦，对，黄阿伦。那伙计脑子有病，一个强奸犯，我们天天揍他就不错了，拿张破画就给我一笔画画的，我肯定得弄他。画？什么画？一个女的，她自己画的，画的还挺好看的，天天藏在枕头底下当宝贝。我那天实在憋不住了吧，就拿她对着打了个飞机。你猜怎么样？他跟疯子一样的弄我。是他吗？哎呀，不是。为啥？那个女的吧，嘴唇厚，颧骨高。我还说了，看这个面相肯定可服，就因为这一块，她差点就给我急了。哎，大哥，他是不是又犯事了？又强奸谁了？没有。不可能，肯定有。我愿意配合你们工作。我跟你说啊，我的正义感还相当强的了。谢谢了。那出狱以后你们还见过吗？没有。哎，见过一次，在一个毒药会所的，他给别人捏血。我还说，你当时不是挺有钱的吗？怎么干这个了？现在一想，
肯定是那类女客人多，方便他祸害小姑娘。那你要我说，这种人就不应该放出来，不利于社会稳定。行，你还记不记得是哪一个足疗会所？哪个足疗会所？你说的这个人呐，我有印象。之前啊，他在这儿做得好好的，后来呢，好像跟我们这边的一个女客户好上了，之后啊，他就不做了。你看，是这个人吗？对，就是他。他之前是我们这的常客，好像很有钱。不过呢，他每次都是喝了酒才来的。他们的故事应该就是从这儿又重新开始的。海哥，我有个问题，既然被杀死的是许一成，那么柳牧阳又是谁？柳牧阳是我的丈夫，死掉的那个是许一成。蒋本之，不要再玩文字游戏了，他们两个是同一个人。他们不一样。我知道许一成出狱以后，曾在一家足疗会所做技师，而你，在每次喝醉以后，都会去那里放松放松。在某一天，你遇见了他。你好，27号技师为您服务。我让他们给您换一个。不用。你恨我吗？你恨我吗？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就不恨他了。其实，我跟他都是不幸的人，从小缺爱，也不懂怎么去爱别人。所以，你们才选择在一起。可能吧。有些人注定会有纠葛。你有喜欢的人吗？有。你会因为喜欢而去伤害那个人吗？但有的人呢，就会。
想不想知道6年前是谁报的警？老个钟啊！胡一拳。立岗市检察院的，有件事想跟你聊聊。那天晚上下着大雨，我们部门聚餐，许一成喝了很多酒，我扶着他去厕所吐了好几次。来，喝水。曼芝也喝多了，连路都走不了。抽烟吗？许一成跟我说，把他们俩送回酒店。他是我领导，我只能听他的。后来就出那档子事儿了。后来，你就报了警。8号4季酒店308房间，无案嫖娼。那既然你一直喜欢他，为什么不早点报警？也许那一切就可以避免了。因为他一直都不喜欢我。在我面前，他永远骄傲的像一个公主。所以我希望有一个事实，一个让他在我面前骄傲不起来的事实，这样他才有可能接受我。我不觉得他脏，一点不嫌弃，我才是对他最好的那个人。那你之后，后来呢？后来许一成入狱以后，我就辞职了。曼芝的父亲病重，我四处给他借钱。突然有一天，他跟我说他钱借到了，可是已经晚了，他父亲已经救不回来了。处理完后事，他跟我说他想开一家海鲜公司。我就一直帮他张罗到现在。他知道我一直喜欢他，但是他只把我当成合作伙伴。谁家的合作伙伴像仆人一样伺候他？曼芝，咱们烫烫脚。厨房里我熬了粥，待会儿咱们把粥喝了暖暖胃。来，我看看，37度5，温度也算降下来了。睡觉前咱们把药吃了，啊。后来很久我才知道，那个时候他就已经遇到了许一成。真想不通，一个强奸过他的男人碰他就可以，一直照顾他的我，反而就不行。女人真他妈是个奇怪的动物。奇怪的不是女人，是你。生日快乐！谢谢。曼芝，希望你能接受我。我知道我不是你最爱的那个人，但我一定是最爱你的那个人。希望你能嫁给我。那天晚上，许一成那个混蛋伤害你的时候，
是我报的警。在那一刻开始，我就决定，我要永远的保护你。我发誓，我一定会照顾你一辈子。我也是从那一刻起，彻底把溥仪群排除在我的未来里。他的内心是自卑的，所以宁可把我打碎，以为这样就可以平衡。这样一比，许一成尽管伤害过我，但起码他是有担当的。我开始在不喝酒的时候，也去那家足疗馆，每一次都是许一成为我服务。我们很少说话，但感觉却很熟悉。再见，再见。但其实是我人生中
真正的第一次。听起来，这应该是一个很美好的故事。但后来，为什么许一成变成了柳牧阳呢？他们不是一个人。典型的死猪不怕开水烫 ，DNA 都比对完了，还死不承认。喂，师姐。于思凯，你又得请我吃大餐了。可我查的人我找到了。审判长，这是本案被害人柳牧阳和6年前在福城发生的一起强奸案的被告人许一成的 DNA 比对结果，显示他们是同一个人。保持肃静。被告人，这份检测报告已经提前告知你，你对这份检测报告有什么意见吗？被告人，请回答公诉人的问题。我只知道柳牧阳是我的丈夫。如果你坚持柳牧阳是你的丈夫，那么请问，这个人是谁？曾姐，我们按照你说的要求做了筛查，符合年纪要求的柳牧阳就只有他一个。谢谢。公诉人，可以开始你的询问。请问证人，你认识被告吗？云迪，他买过我的身份证。请你如实回答，你和被告是夫妻关系吗？不是，我还没说媳妇儿呢。蒋曼芝，你渴望开始新的生活，想彻底删除过去的不堪，所以你把许一成变成了柳牧阳，对不对？我承认，我想让他重生。最好的办法就是成为另外一个人。哎，你看，想不到这些玩直播的还挺善良的。我原以为他们只会搞笑卖丑。现在这样直播的人，什么样的奇葩人都有。之前我的一个狱友呢，还活吃章鱼，礼物还收的特别多。你看，这个人像不像你啊？很快，我们通过那个主播找到那个乞丐。我给了他一笔钱，让他补办了所有的身份证明。从此，许一成消失了。这个新的身份，意味着我们可以告别之前所有的不堪。他很开心。既然这样，干嘛非要离开这个城市呢？是我提出来的，因为之前我们逛超市的时候，遇到一个认识他的人。再看看这双，这双，这俩翅膀差不多。你看，你肯定喜欢白色，对吧？许一成，什么时候挖出来的？这个就是跟我一块学画画，天赋仅次于我那个。哎，什么时候出来聚聚啊？啊？我刘迪，哎，不认识了。对不起，你认错人了。牧阳，我们走。
在他的脸上，我能感觉到那种不安。我突然意识到，即使有了新的身份，依然随时可能有人把你拉回到之前的记忆里。我们需要一个彻头彻尾的开始。你要去哪儿？没想好，就是想离开这儿。是不是因为我？我可以不打扰你的生活，能不能不走？跟你没关系。谢谢你这些年帮助我，公司留给你，也算是一种补偿。能不能不走？我错了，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然后我们就开着车离开了那儿。那种彻底放松的感觉真好，似乎所有的不堪都消失不见了。审判长，我请求证人胡一群出庭作证。同意。真相是掩盖不了的。如果你真想救他，就把你知道的告诉我。请问证人，你认识被告人吗？认识。你和被告人是什么关系？曾经的同事。除了同事以外，有没有其他的情感建立？我喜欢他。既然你喜欢他，在被告人离开以后，你有没有想办法去找他？有。但是他把电话、微信、邮箱全都换了，我都快疯了。可能是老天也觉得我可怜。有一天我查违章记录，突然在 APP 里发现他那辆车有很多的违章记录。之前他的车都是由我打理，绑定也是我的手机。在同一个位置，不同的时间出现多次违章，我猜他就在附近。当天晚上我就去了那个城市找他。能不能不走？曼芝。我等了好几天，几乎都快要绝望了。那是许玉成入狱以后我第一次见到他。那一瞬间，我的直觉告诉我，他在这儿出现绝不是偶然。
想不到，让曼芝放弃这一切的人居然是他。虽然我之前已经有了预感，但是觉得这一幕还是很荒谬。他居然因为一个强奸过他的人放弃了我，放弃了辛苦打拼的事业。我陪了他这么久，从来没见他那样笑过。我想知道原因。欢迎光临。好巧。好巧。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很久了。你确定徐一成爱你吗？徐一成是谁？我丈夫叫柳牧阳。别再骗自己了。徐成心里有一个爱的女人，不是你。被告人，他说的这个女人是谁？我不知道。我知道蒲一群一直喜欢我。他这么说，只会让我觉得他很卑鄙。证人，请你说出真实情况。我认识徐成很久了，我和他有一次喝酒，他喝多了。他跟我说，他从小就爱着一个女人，他很痛苦。他说那个女人过得并不幸福，我确定他说的是真的。虽然我不知道那个女人是谁。后来呢？你有没有再去找被告人？他有一次打电话给我，询问那个女人的事。看来他终于相信了。再也没有徐一成了，那件事情彻底结束了。你还好吗？我想你了。我希望蒲一群说的是假的。晚上，我看了他的手机，我什么都没有发现，包括早上那条通话记录。是不是特别讽刺？我怀孕了，才知道我的男人居然爱着别人。你在3月29日去医院做了人流手术，当时放弃孩子，是谁的决定？没人决定，是孩子不想来到这个世界。
我有事儿，出去一趟。好。我希望车里只有他自己，但最后，我看到一个女人走了下来。自那一刻，我的整个世界都死了。所以，你决定杀了他，对吗？胜利在望。对了，我给柳牧阳买衣服和剪头的钱可得你出啊，听见没？哦，如果你是栾竹的话，下一步棋你会怎么走？调整辩护策略，把无罪辩护改成罪轻辩护。具体的打法呢？要是我的话，肯定会挑被害人徐一成的问题。看来我得再见他一次。今天是你自己乱了阵脚。没有关系，什么样的结果，我都接受。也不是没有机会。如果你的丈夫有过错在先，法律有规定，这是可以从轻的情节。你要尽可能详细的回忆案发前还发生了什么，具有说服力的细节，才能影响法官的判断。既然检方为你勾画了你和许一成情感关系演变的路线图，索性你就顺水推舟。于检察官，亲自跑一趟，有什么指教？坐。好，听取辩护人意见吧。我估计下次开庭，你们的辩护方向会做出调整，提前沟通一下呗。咱们都清楚，如果能够证明被害人许一成有其他过错，是会直接影响量刑结果的。这是我准备的材料。无罪推定，疑罪从无，是最能体现法治精神的原则。我们要排除所有的合理怀疑，对吧，于检察官？啊，果然不出咱们所料，
文竹的目的很明确，他就是要把焦点引入被害人许一成是否有过错。文竹这一步很聪明，作为触发蒋曼芝的杀人动机，这一切都相当合理。尤其是暴风雨、醉酒这些细节，对应6年前那场遭遇，很符合蒋曼芝心理失控的逻辑。而且死无对证，他说什么就是什么，很难去核实。没事儿，假的永远都变成不了真的，而且我手里的牌可不止这一张。我的当事人6年前就有过被死者强奸的遭遇，可是，在案发前2天，这种恶行再次发生。这次婚内强奸具体的发生时间呢？4月15号晚上9点左右。做手术。审判长，我质疑被告描述的这次婚内强奸是否真实存在。审判长。对一个女人来说，这是何其残忍！对于事发3个月以前的时间，你怎么这么确定？因为那个时间正在播出一档我喜欢的综艺节目，所以印象特别深。我希望合议庭能够充分考虑这个因素，对我的当事人从轻判决。审判长，被告说了一个很重要的细节，那就是强奸案发的时候，狂风大作，暴雨倾盆，唤醒了他的屈辱、痛苦的记忆，以至于催化了他的杀人动机。这一切的逻辑看似严谨。但是，这是4月15号的气象资料，1天的暴风雨，但唯独在晚上8点半到9点半的时间段里面，雨停了，风也停了。蒋曼芝编造了一个完全不合理的故事，但她过于沉溺于故事的合理性，并且，她非常迷恋暴风雨这个细节，以至于矫枉过正，露出了马脚。因此，被告人蒋曼芝所谓的婚内强奸是根本不存在的，只是其为了减轻罪责想出的权宜之计。我再重申一次，被告人蒋曼芝因爱成恨，具备完整的故意杀人的动机。蒋曼芝，你一定有兴趣知道，在案发前，你见到的那个和许成约会的女人是谁吧？这段监控画面能给你答案。你上次说的那个画里的女人，是她吗？
就是她。你仔细看，是不是一张克服对象？段律师，其实许玉成一直喜欢的女人是你，对吧？保持肃静。我承认，那个女人是我。辩护人，请坐下。我跟许一成从小就认识，是邻居。许一成他妈妈死得早，他爸爸后来又给他找了个后妈。后妈总是看不惯他，就会跟他爸爸说许一成的坏话，然后他爸爸就会打他一顿。许一成每次挨打后，都会躲到我家。我觉得他把我当成了姐姐。后来我也结婚了，基本没什么联系。直到很多年后，他突然犯了案。你为什么要干这种傻事？我喝多了。我和他的关系，不是你们所想象的那样。我只把他当作家人，一个弟弟。那天，很久没有联络的许一成约我见面，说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我。我才知道，他也搬到了这个城市。她怀孕了。真的啊？太好了！谢谢你们，终于可以让我当姑姑了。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把心里藏着的你，慢慢的变成了他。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你在我心里，就真的变成了姐姐。这才是我希望看到的你们。一切都可以重新开始，多好啊！但是我不知道我能给他们多少未来。姐，姐，答应我，无论发生什么，帮我照顾好他们。江文志，其实你杀了一个爱你的人。对不起，对不起。
我在17楼扔下了一个爱情，被16楼的你捡到了。备受关注的河豚毒杀人案终于尘埃落定。昨日，市中级人民法院依法判处被告人蒋万之死刑，缓期2年执行。你说这么好吃的东西，怎么就变成杀人工具了呢？愣着干嘛？吃啊！我总觉得这个案子还没有彻底的结束，还有我们没看清楚的地方。这个是6年前强奸案的卷宗。丈夫李建东12年失踪，13年6月9日才发现的尸体，是他杀的。终于尘埃落定了。是的，真相永远是掩盖不住的，对吧，栾律师？想不想听一个关于打火机的故事？从前有一个男孩，他一直生活在一个充满了家暴的环境里。邻居的一位大姐姐一直很照顾他。慢慢的，他喜欢上了这个姐姐。后来，这个姐姐结婚了，她嫁给了一个家境殷实的男人。悲剧的是，
这个男人也经常的家暴她，即使他是一个律师。再有一次，男孩在给姐姐打电话的时候，醉酒的男人回来了，家暴再一次发生。让你打电话，给谁打？男孩在电话里听到了姐姐的哭喊，他决定为这个姐姐做一件事。你猜他做了什么？故事结束了吗？本来是可以结束了，因为他又开始了新的故事。2013年6月9日中午，那天的暴风雨导致山体滑坡，男人的尸体被发现了。这个新闻很快地传遍了大街小巷。他很清楚自己在土坑里留下了什么，那不是死者的遗物，警察很快就会抓到他。于是18点05分，他拨通了那位姐姐的电话，而那个时候，这位姐姐刚刚在公安局辨认完尸体，正在确认死者的遗物。喂，我想见你。你好，这些都是你丈夫的物品吗？你好。啊，我问你，这些都是您丈夫的物品吗？是，都是我丈夫的。那您在这儿签个字。这位姐姐对警察撒了谎。男孩听到了警察的声音，他知道自己要完了。徐总，我们去聚餐，你要不要参加？平时很少参加聚会的男孩一反常态，他不停地喝酒，有点给自己送行的意思。老虎，老虎，老虎！我猜，那个时候的蒋曼芝其实是对这个男孩有好感的，只是他不知道，在酒精的作用下，这个男孩把她当成了那个姐姐。我喝多了，我把她当成了你。律师姐姐义不容辞的要帮男孩脱罪，她私下找到了被强奸的蒋曼芝，并许诺会给予经济补偿。而蒋曼芝的父亲刚好病重，需要钱，她就答应了。请被害人说明和被告人之间的真实关系。我和他不是男女朋友关系，我愿意承担应有的惩罚。后面的故事就不需要我再讲了吧？
我错了，我好糊涂，好后悔。你还好吗？人找到了。找到就好。你为什么要干这种傻事？原来所有的事情真的都有因果。既然有了后果，就需要有人去承担，对吧，栾律师？我在想，栾竹比许一成大6岁，这说明姐弟恋确实很危险。我脑回了吗？啊，其实我是想说咱们两个吧。那怎么了？选一下吧，看看是去马尔代夫潜水，还是去尼泊尔爬山。干嘛？说啊！这不是这个案件你帮我大忙的，我想着好好感谢你一下。不去。但是我想跟你去。我不害怕危险。我知道我是长得旧了点，但是。1000公里以上。